斗中真神，文能逗主人开心，武能看家护院，一生不花主人一分钱。狗界天花板中华田园犬，小名大黄、土狗、柴狗、草狗，虎扑上万人给出10分的满分评价。东亚狼的直系后裔，被古人尊称为国犬，更是老祖宗留给我们的最好的礼物。一碗剩饭就会忠心耿耿守护你一辈子，而它独有的规矩让人惊叹：不吃块中食，不咬家中人，不在家中死，忠诚度更是狗界顶级上等。